宫廷，太上洞玄灵宝，宿命姻缘明经。宫廷，太上洞玄灵宝，宿命姻缘明经。宫廷，太上洞玄灵宝，宿命姻缘明经。三清总告，至心归命理，道宝经宝师宝，玉清上清太清，一气流行，三清应化，寒官默默，不言而善运四时，正色空空，无极而化生三境，大罗天上，金阙宫中，虚无自然，三清三境，三宝天尊，太上洞玄灵宝，宿命姻缘明经。本卷二十，太上道君宴景太峡之上，遇诸事真曰：天地之大德曰元道，天地之宝德曰始道，天地之细德曰人道，三道合德，宝化隐存，虚无之源，黄化之仙，女娲蛇躯，伏羲林身，阴阳混沌，造化未分，三圣相善，五帝造端，道成得救，吉凶不分，光化夫流，见生因缘，善恶之福，变动已然，太古淳朴，风教一阴，中古见尾，害贼滔天，表信不行，为道本源，与德至明，兼水之勋，为顺所举，治劳山川，开通四毒，济度万民，生受善训，莫至中山，太阴公主，明兼水官，天寿宝福，过逆乃全，三宝之法，于斯生化，善哉善哉，道乃宣焉。道君曰：吾道高妙，悠显易通，随善而化，降至宝文，后世转恶，睹无信言，相与留志，身误子孙，死遭三途无苦，痛忍难言，每身念之，善恶当分，善德不休，横离罪怨，子勤修斋，永求得脱，深度诸灾，常保欢心，得顺教化，龙泰可言。道君曰：无忧念将来，生死罪福，宿命所缠，积善乃庆，福报自然。有道之经，得之一仙度也。引生稽首曰：善哉善哉，今受戒闻，宣流无亲，尧存有舜禹，何等宿命，何等因缘，生而胜之，想作永言，治水之劳，功建世间，余有何故，屯否粹然，复何苦恼，楚痛不欢，复何厚德，乃为天人，有何阴德，克定非仙，不遭八难，保度子孙，今已叩头流涕，请知因缘。道君曰：善哉善哉，子之所问甚是，来世之戒，子可据说，吾戒宿命因缘，生死罪福，灼灼甚明，唯愿后世名成教化，天道无亲，唯与善人，甚之甚之，说如无言。道君曰：三界无上大道，神化一切，免度群辈，普济众生，得度五浊之事，功可言乎？今五毒方至，驱除天下逆恶，分别贤善。孔子堕落恶中，后生畜生中，为之哀痛，痛当奈何？道君曰：当耳之时，君臣相伐，无善无恶，无大无小，无尊无卑，无师无友，
悉受横祸，身死名灭，万无一疑，生不修德，遭此凶灾，内怀嫉妒，无有顺慈，更相诽谤，相视乱迷，如此之人堕落地狱恶鬼之中，生取一时之荣，不勤修福，房后世生臭恶，为人所困入，徒波痛苦，当可言乎？隐声问曰：后生有结束之殃，以何法训之？十念群生，是可哀可怜，皆得善报者，犹有大功，得生善缘，死离三途五苦之中，长生福堂，衣食自然，可谓善哉，善哉矣。隐声曰：如圣君之言，请问人生有何因缘，得生仙贵，可怨可乐？复何因缘，得生凡常人中？复何因缘，得生地狱之中？苦痛难言。复何因缘，得生奴婢之中？为人所憎，苦恼不欢。复何因缘，得生贤真好人之中？身口相结，为人所憎。复何因缘，生粗丑人中？横受憎辱，处行不善。复何因缘，得生出幽游，为人所贵，常得供养，所愿从心，如是之行，唯愿告悟，解脱之缘，善得嫉妒，长寿福真，如此龙态，苦热不应。道君曰：谛听无戒，思无苦言，今为汝曹，据说要妙，其德之应，是唯有六。一者慈心不杀群生，养活万物，一切嫉妒，令得安全。二者爱念贤良，不行道心，为欲不失，继续穷贫。三者执心贞洁，专念精进，弃远声色，不犯法戒。四者诚信敦笃，不忘欺人，谨口思过，不为贪着。五者不忘醉酒，干会清闲。六者执心未净，公信有道，行此六事，得生天人之上，悠游飞仙。衣食行除，为人所尊，得为师友，耳时之庆。道常颂曰：不杀得长寿，无痛常离苦，一切受天位，身安得所护，不道常清贵，自然钱财聚，七宝为宫殿，欢乐当安人，不淫则不乱，身体常洁清，所生当端正，行得自聪明，不欺口气香，言语常忠贞，所说出原道，谈论使功成，滴酒不过口，无有谬误事，常愿见华时，得使天人事，受终生天堂。二十五神迎，万福自来降，光影恒煌煌。道君曰：赐福六事，得生人中。何谓六事？一者不施救困穷，心念恒苦少；二者持戒精进，不犯食恶；三者忍辱含容，不忘宣言；四者劝化愚顽，去令敬慎；五者一心奉法，慈人尽忠；六者好生勿杀，不忘为非。行此六事，得生人中，富贵长岁，所向如愿，师部广大，后世得生人王，万国所宗，德性如此。道乃颂曰：不失得大福，钱财自然来，所生常尊贵，传世受欢心，持戒常敦敬，奉受于九尊，
精进不犯恶，保得身长存，忍辱谦下人，嗔怒不行口，骂力忍不应，禄寿长自然，精进不怠懈，念道常得真，所行合于道，寿终为天人，念真心不退，忠信不妄言，供养诸道德，所生无艰难，能行此六善，折得生为人，面色端且正，自然成贵身。道君曰：富有恶缘七丑，死入地狱，披考一劫，无有及矣。何谓七丑？一者不忠不孝，毁入道尊，腰身伤残，死落地狱中，披考数万年。二者虚隐鬼神，骂力善人，身披灾考，应罗可言。三者毁坏神堂，不敬三尊，身披重责，处痛在身。四者多疑少信，畏无鬼神，颠倒无道，裸会三光，身应诸苦病，横系天牢间，动与百恶会，生子折跛残，腰堕地狱中，万年披恶患。五者骨血志不亲，恐怀相亲贼，谤污于鬼神，着慢不清洁，酷不信忠贞，以此披夭折，终不得命年，死落地狱中，苦恼应万端。六者反逆不顺法，谢求于父君，尊长不敬爱，口诵恶为先，形骸被屠剥，腰披不塞牵，后生被虎伤，殃留逮子孙。七者胆赖乃嫉妒，歹力好强梁，旧恶不离身，遭逢披灾殃，死入地狱中，万劫落祸汤。恶是如此，道为颂曰：悭贪不布施，私窃不养亲，藏财贪忘贵，不救老穷人，妻子及下使，不衣饰饥寒，端坐守财物，莫为恶鬼残，身不见宝足，苦读生疮斑，东西起不得，家族熄灭丹，早捉弄口舌，生死被剥残，羊童贯其口，拔舌过身半，卧口强令咽，入腹肠胃烂，生时不念善，死莫被涂炭，居恶清凌人，披考数万年，罪必复身出，变为下贱人，原恶好杀害，盗窃反强梁，行残入地狱，万劫披灾殃。道君曰：又有五恶生出畜生中，一者犯戒窃盗，负债巨汉不还；二者淫爱内亲，不敬天地；三者枉恨无罪人，轻视不顾法；四者见彼善不好，闻恶辄相从，即身披酷考，灾殃留子孙；五者欺上往下，事君不忠，处未成事，往往忠良，酷好图快，声波牛羊，痛毒不可忍，内怀如豺狼，凡此五事，死落地狱中，出生为畜生中，生被五毒害，咸鱼一视同，罪报如斯。道乃颂曰：常行盗窃心，负债不肯还，杀生好田猎，非法作俗缘，执行无诚信，小言折慧嗔，罪恶不自觉，好邪不信真，后生堕畜生，牛羊驴马类，臭恶横负重，如是考万劫，内淫犯干逆，雷电所垂杀，死没地狱中，道悬被火淬，弄口棒真道，后生极苦难，羊童贯其口，常饱饥且寒，
道君曰：“又有五善，德为尊贵，众人所敬，奉行天下，人心所归。何谓五善？义者不失无爱习，恩惠普流通，周济救穷急，功德扬八方。二者供奉上道，敬事三宝。三者端义思斋戒，敬柔和谦下于人，受人屈辱，不求深论。道乃念己，上明升仙。五者好练道气，明信天文，违心任道，道恒在身。动之九宫，克成地仙，尘俗群愚，谓之不然。于是之宴，道乃颂曰：不失常不习，普济令众安，即身受清贵，是得见升仙。供养好道德，斋戒见真灵，敬念心不懈，七祖升天堂，忍辱无嗔怒，生哲德正端，学问好道德，德为人中尊，行心能柔和，谦节下于人，救嫉妒为恶，克得延命长，敬奉灵宝戒，明练九功道，违心信虚无，寿与天同老。道君曰：又有五恶，长生卑贱人，为人奴婢。何谓五恶？一者骄慢，不敬二亲；二者刚愎，心不恭恪；三者放荡，不理三尊；四者自专，盗窃在身；五者负债逃隐，为汉不还。是为五事，长生下贱人，为人奴婢，捶打困辱，横暴饥寒，生不充足。道乃颂曰：正有痴愚者，骄慢于二亲，无有功克心，后生卑贱人，见宝不公理，为突于长者，执行不辞孝，后生为奴婢，衣食养于人，屈打无昼夜，受生恒苦恼，死不得免度，放荡好淫色，至不信鬼神，后生受激动，所作逢艰难，负债凡耻祖，贫苦骂先祖，后生做牛羊，为人所困苦。道君曰：又有好德五事，常见善缘，德生人中，口气相结，身心长安，为人所敬贵。何谓五德？一者至心好信真，生不欺罔人；二者诵经行道，专心无二；三者勤心斋戒，好乐仙道；四者教人行善，不为非恶；五者敦笃慈人，周济急难，多信不惑。思之五善，并生贵人之中，口气相结，不忘范非，心意长安，为人所宗奉，终身不贫，积功之久，渐渐天仙，善报如斯。道以颂曰：笃信好生道，慈心常哀哀，素餐身清洁，化后登天机，供奉于三宝，不交于二亲，至诚不欺诈，事行忠孝仁，谨口不妄语，行心周一切，劝人远罪目，念法不为利，周穷救为急，功德甚重大，增算一年寿，终身受心态，皆有形一红，相敬如父母，避恶扬善德，孝悌感神灵。道君曰：又有六不祥，所行既无道，恶慧堕在身，形骸卑且脆，出折逢饥寒。何谓六恶？一者其弄无诚信，二者至不信真道，闻法辄欲坏，素无好善心，
横批诽谤言，三者不念善戒，调弄真人，四者贿赂长老，所行多端，五者毒心凶悖，谗命善人，六者心横念恶，无端贿赂，得生见人，常报饥寒，给人驱使，昼夜无宽，身体臭恶，常不得心。道乃以颂曰：欺诈好妄语，常无至信诚，心口自相反，横受贿入刑，被恶好诽谤，死落地狱中，羊童贯其口，苦毒常明明，免酒好骂力，不信有鬼神，铁钩啄其舌，痛恼当可言，托当生人中，口气常腥臭，为人所憎恶，重灾所克助，恶念常遭逢，所向欲罪行，无端横英罗，痛毒迷不惊，死复还地狱，后身作畜生，辗转五毒中，愁恼聊汝生。道君曰：又有五德，所生得好处，常在道法中，众人所敬重，所言无不从，积善满五百，后身见仙功，四生得做道士，好学多开通，上愿五德者，上与西微同，一德乐仙真，奉敬事三宝，永经行法轮，周游还解老，上香存虚无，生度离苦恼，二德先前游，功德为身宝，三德愿人中，明练三元道，四德送上清，不时自充宝，五德游虚空，罪至一时倒，善报如斯。道以颂曰：奉敬归三德，宣化劝善事，愿得见先贤，常得真人智，愿抚一切贤，与我等无异，无我心平捐，练练道百成，昼夜勤修学，智慧为天人，引生息地化，普使知道真，读好思仙真，机念无不同，先愿生虚游，上与息微通，积善不厌多，不悔勿吝惜，功德感仙真，自然降丹药。道君曰：随事行施法，复出三界道，法亦为上清，非化气动真，四为无量劫，分身号如来，根同化小意，后教即编仪，十方法中国，南化是成西，道无为老事，西岛引生时，口吐五千言，炼包一十年，周天乃三匝，汇合全伏击，唯我道行善，见而深慎之。太上洞玄灵宝，宿命因缘明经中。